带着他的团队走出来，而且给他安排升降台升起来。你只要给我这个牌面，我给你看看什么叫。来，真的了。让我不出来，让你带着团队走出来，再上升降台来一次。我这升一台500块钱的，你要感受一下吗？你大姐发话了，1秒钟500块。升一次500，升一次500块，升一次500块可以。哎呀，可以。你们先让开，没票，站一边去。什么？王林可以，可以，我们也要站升降机，王林也行。哇塞，下一个就是你。你先带子宁，先把你的团队带出来走个秀，走到升降台上，不要掉下去了啊，看着点边缘，然后我给你们升一次。来，让我们有请出龙浩街大舞台最大的牌面，3、2、1，走！加油啊！走！走！哎呦啊！对，真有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，升！哎！感谢陈姐的加连花，感谢美谁美菲姐的抖音1号，感谢陈红姐的宝箱传说。龙浩街园区又开业了啊！来，感谢我给他们跳一个，就在上面跳。哎呀！感谢小萌姐抖音1号，感谢丹尼尔公主丹青花龙，我去！感谢半球大哥说豪华游轮。电费交完了，这还得升一次吧？一边跳感谢舞一边升，一边跳感谢舞一边升啊！你的意思还有吗？还有啊！还有吗？他自己说的。升跳升跳，来，他自己说的，不是我。走，我去！感谢胡小姐，抖音1号，还有，感谢木马公主永恒至尊，感谢小木马姐，停不下来。感谢73姐抖音2号，感谢美公主抖音1号。感谢地狱公主抖音1号，感谢莎莎公主嘉年华，感谢多多公主抖音1号。我靠，这面子太大了，那直接站上百强第1了呀！哎呀，我感谢我莎莎公主再次送来嘉年华，感谢时光姐抖音1号，感谢丹尼尔姐感谢我丹尼尔公主粉丝抖音1号，感谢莎莎公主嘉年华，感谢红霞姐抖音1号。不是，妈呀，100个！感谢流星雨公主送来抖音1号，感谢莎莎公主送来嘉年华。收一收，电费够了，够了。导演把空调开到16度。哎呦我的妈！子宁争取来的。对。啊，刚刚是27度。今天不用省电了。这团队有面子，感谢陈姐抖音1号。来吧，我要邀请妹妹了，邀请你最啊不对。哎，安送。不好意思，差点说错话了。大人的。啊？王林也有，001也要站上面。真的假的？我说实话，这得交点灯光费，这乌漆嘛黑的，本来就有点近视，屏幕我都看不清。要上点灯光费吗？对，灯光费，把这个灯打开，全开。全开啊！他交完电费，你要交灯光费，全开。啊，这个团队好的质量。瑶瑶，哎，你还没出来啊？这是你团队自己说的。自己他要上升降台。那就让他上呗，他有认识。我让你上。银河系001，现在直播间70。哎，不老走，不老走。不能报人数吗？不能报，要违规。看好了，团队的面子就靠你们了啊！能不能升？等会，但是别掉下去，你们团队人有点多啊！3、2、1，走起！
呀，男团银河系001。我去！我的妈！感谢时髦公主送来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7个、8、9、10啊！真爱抖音1号。哎呀，感谢妍妍姐送来传说。哎呦我这大长腿啊！30个！感谢心灵公主送来永恒之钻，感谢 C 公主送来抖音1号，感谢 M 公主送来乾隆3元。等会儿，龙来了！龙来边伸边跳，感谢姐姐的大龙。感谢3瑶瑶男团001，再给他们跳个性感的感谢舞来。感谢3点水的圆送来的抖音1号。我去，哎呀妈，真有面可以子，吗？太有面子了。这把灯光给你开大了啊，看得清楚了吗？现在灯光开大了吧，王玲，够亮不？全开，这旁边这些摆设嘛。哎呀，把这些灯也都开着，懂我意思吗？要亮到不行的那种啊！这个团队叫银河系001，瑶瑶的男团，有面吧？对，欢迎来到瑶瑶园区啊，不是龙昊天园区，全包了。现在你觉得这个还没面子吗？还没面子。那这样，我刚刚我随便拉一个人出来跟我走，走了你这个，你只能拉子宁，我拉王林，王林不行，拉了都是您，为啥不行？拉了，王林怎么可能拉？他拉了，你哇，得千万男神怎么可能拉？你得拉子宁。来，来给个音乐好不好？给个炸一点的音乐，嗨一点的。现在直播间人太多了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什么？我真是园区。他说的不是我说的，真是他说的。走的就是园区，走的就是龙昊天园区。没事儿，这是咱们的家族企业哦，不是谁来了都得被坑一个。这个舞台现在叫看嘉年华大舞台。呐，都没有嘉年华都上不来台呀。准备好了。哎你确定要选王林吗？你确定不？我确定。拉了没？千万男神，谁给你拉了？来，王林别哭，土豆在下面等你。来吧。土豆在下面虎视眈眈啊！土豆呢？You know you've got to sing along. Don't you know? 哎呀！啊！你给我打般配的，小心我给你拉黑了。哎呀！打般配的，小心我给你拉黑啊！哦，来了！我去，66个！来了！感谢海秋葵姐姐送给王林的抖音1号，感谢王林的爱土的哥哥送给王林的抖音1号，谢谢！妈呀，王林都不自信了，哇，不自信了！哎呦！感谢瑶梦公主送来的御风铃响，我去！没底气了，你看他已经怂了，太延迟，怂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哎，等一下，公屏姐姐飘屏了，说我跟王林来一支 CP 舞蹈，哦，还有大惊喜，今天给龙昊天上到百强榜第1名，哇！我现在看到姐姐飘屏了。我现在有点感动啊！你们这么为我的空调费着想吗？那啊，你就看嘛，你就看，来放油，都一家人。我跟王林的那个感觉很好舞，行吗？你就看，跳完之后我跟你说，直接无敌，百强第一，百强第一。OK。啊，喂，我说草率了，刚开场的时候不该那么狂的。话都爆出去了。来。给你看看啊，给你看看我们的实力啊，感觉很好舞。哪个情侣舞？感觉很好舞。来了，衣服，我要穿衣服，搞快点。啊，哎，我要穿外套。哎呀，这没底了，这心里啊，这我没底了，乱飘了，乱飘起来了，直接一下子表情不自信了。哎呀，不自信了。来，哎呀，你俩的 CP 舞是吧？对，
打般配的直接给我拉黑，你不用顾我的感受。那直播间没人了不准打般配。啊，直播间一个人都没有了，咋整？全是工作人员来喽啊！这跳的啥？哦，哎呦我天，太好看了！喂，哎呀，土豆找谁？哎，兄弟，你找谁？喂，你 CP 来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找谁？找谁啊？王什么宁？王宁啊！啊，你俩是啥关系啊？王林伸脚他要说，话，土豆要说话。伸脚，王林伸脚。哎呦，你 CP 来了，要不要抱着他？哎呦， CP 来了。这找人来了，那寻狗启事咋寻人启事啊？哎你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现在有点感动啊！他们大家为我的电费着想，我真的是很感动的一件事情。哎呦好那这样子吧，这样子吧，哪样子嘛？我来啊！你看你牵着一条狗上来，你跟土豆走都没面儿。